晚上好，首先做一下自我介绍，我的名字是尼泽，然后是来自阿里云消息团队的。今天分享的题目呢是 RocketMQ 基于消息队列的流计算库。我本身呢也是 RocketMQ 的 Committer， 然后也是这个 RSQLDB 的 Container 一个维护人。首先呢，我的分享主要有这么几个部分。第一个是设计目标和背景，第二个呢是一个内核，就是RSQLDB 里面的一些东西，就是它是怎么把这个任务给以流计算的方式跑起来的。第三个是一些它整个基于怎么解析SQL的一个设计。第四个一些我们内部的一个小应用、小实践。然后首先在分享之前呢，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 为什么有这个需求，就是说为什么我们会基于这个RocketMQ来做一个这个流数据库，因为呢，我们知道就是之前今下午同学也介绍了好多这样的场景，就是说用 Flink 这样的场景，但是呢，在一些我们之前的遇到一些场景呢，可能这些场景就有些太重，或者对于开发者来说，就是说有点玩不动，我一个人或几个小团队要运维，然后要 跑任务可能就有点麻烦，然后呢，它就需要一种比较轻量的一个帮它解决实际问题的一个东西，比如说一些边缘计算场景，比如说一些 IoT 的场景。然后这个是我们之前统计的我们的一个资源消耗和依赖模块，比如说我们要在阿里云上跑起来，会用到一些像 HDFS、 Wookeeper、 K8S， 然后还有 Blink 这样的一些组件，它可能统计合下来，可能占到好几十核，即使上公有云的话，这价也比较贵，就有些用户就会有这样的需求，说我不愿意单独买这个流数据库产品，我愿意，能不能给我搞一个我自己能跑起来的一个东西？然后它也，但是我们就是我们提供 RocketMQ 的数据给他用的话，我们也不能内嵌一个 Flink 给他用，因为这样的话就成本太高了。 我们的成本高了，那给用户那一端的成本也会非常高，所以呢，我们就想到一个这样的办法，就基于 RocketMQ， 然后来给它搞一个这样的流计算仓库给它用，它既能呢单独的部署，很快的跑起来，也能呢用那种基于 SDK 的方式比较流计算任务，所以就有了一个这样的命题。然后这个第二张呢是 一个 RocketMQ 的一个生态需求，因为我本身也是 RocketMQ 的 committer 嘛，我对 RocketMQ 也是比较了解的。近年来呢，随着 5.0 的发布，它也有些新的变化。首先呢，这张图就是有一些APP Rewards 和 Log 被数据经过 RocketMQ 到下游的一个处理。比如说 APP 非常典型的就是那个消息，基于削峰填补的这样一个作用，到下游传递到 传递到另外一个处理端，然后呢，第二个就是 Rewards， 就是到 IoT 的领域。其实呢 ，RocketMQ 它也是相对于其他的大数据平台呢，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支持非常多的 partition， 也就是一个 topic 里面可以大概支持，说夸张点可能有百万个队列。就是现在我们也有，明天也有一场分享，就是说基于 RocketMQ 的百万队列，其实在这方面。在物联网这方面，其实是非常需要的，就是我一个小队列，队列数非常多，但是每个数据不多这种情况下，然后还有一个5.0也在向着流计算这方向，就是大数据处理这个方向进行发展，因为它会有一些新的特性，比如说呢，像 compact topic， 像 state topic， compact topic。 这两种，还有一个像 schema， 还有一个最后面就是即将要开始在社区里面进行讨论的一个写一致性，就是这个东西生产者事务的东西，就是一个消息或者多个消息写 不同的 topic 写不同的 queue，它能同时保持事务，就是同时成功或同时失败的这种场景。所以呢，我们借助这种东西呢，我们就自然而然的想到一个东西，就是在我们的
在我们的 RocketMQ 里面能不能自己把这个数据处理给闭环掉，就是我们有了一个RSQLDB 这样的构想，然后它只要在基于用 RocketMQ 来做存，用 RocketMQ 来做存储，然后在 RocketMQ 上面再加一层 RSQLDB， 然后用户用 SQL 的方式把 RSQLDB 交互就可以把数据处理掉，然后就是从 RocketMQ 的一个 topic 里面读数据，然后再经过处理之后再写个 RocketMQ 另外一个 topic， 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形式。然后这一张是我们的一个设计目标，然后还是RSQLDB 在基于 RocketMQ 之上，然后如果有这样的结构化的数据过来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一个 SQL， 就是这样一个 SQL 的含义就是我把这个 SQL 进行一个建表操作，建表操作就 create table， 然后这个表的数据源是这样的一个 topic，然后我再进行对这个表进行一个 select， 然后就可以进行一些分组聚合，包括 join， 包括时间的窗口操作。然后这个是我们一个大概的架构，也就是分成三层嘛。第一层最下面的这个其实就是 RocketMQ， 然后这中间的层就是 RSQLDB， 然后最上面这一层是客户端。主要呢，我们把 SQL 提交到 Server 这一层之后呢，有一些 SQL 剪辑、SQL 优化，然后它以计算任务的形式跑在这个运行时里面。所以这个有一个运行时的话，其实大部分的工作就被这个运行时干掉了。这运行时呢，其实是我们的另外一个子仓库，也就是RSQL Streams 这个东西。它的具体任务就是来执行从 source topic 里面读取数据，然后经过一系列的流计算处理写到另外一个 topic 里面去。所以呢，我们第二部分呢重点来讲一下这个内核的部分，就是我们怎么来基于RocketMQ 来实现流计算的 流处理的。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大概的一个使用方式。其实像上面这个东西，其实像上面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右边这张图，其实它用户对用户来说使用是非常简单的，它只需要依赖一个 SDK 的仓库，不需要有其他的服务端的部署，那用户用起来这样就会非常的方便。然后从就像你直接从 RocketMQ 里面 topic 里面直接读数据，然后再经过流程处理，经过在其他 topic 里面一样，你就不用去部署一个 server， 因为部署也不用关心这个 server 的高可用，如果我 server 挂了怎么办，你又不用关心，因为 RocketMQ 本身就是高可用的。如果你想扩展你的处理能力的话，只需要把你的这个 APP 还有这个 RocketMQ Stream 的 APP 然后横向扩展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就是它的一个代码形式，这代码形式呢就是从一个 topic 里面读出来，然后你用你自己喜欢的一个方式进行反序列化，然后再进行一个其他的处理，然后再 kback count， 这就有点像 flink 的一个使用方式，就是你使用这种方式会感觉和其他的一些流处理框架的API 或者这些东西相违。然后这个是一个里面的数据流转图，这后面还会详细讲到。然后这个其实第一部分呢就是一个上面这个绿色的这部分，绿色这部分呢其实就是一个构建算子的这个部分，它其实最开始起源于这个重平衡。大家知道就是你去卡夫卡或者是其他消息队列里面去拉数据的时候，都会有一个重平衡的状态，就是说你这个 client 要消费哪些 partition， 哪些分区或者是哪些 queue， 然后分到给你的时候，你再去自己这个仓库自己这个本身本地去拉起它这个 partition 所需要的一个计算路径。然后后面上面有一个 storage， state store 就是一个状态存储。其实呢，我们这个也是支持状态的，那它本身也有一个RocksDB 的状态存储。但是这个是一个非持久化的，是保存在内存里面，然后它远端状态是保存在 RocketMQ 里面。这里也有一个就是状态的一致性问题，这个后面也会讲到。
然后最后面最下面这一部分就是蓝色的，就是数据进来的一部分，进pull数据 data， 然后进行了一个法序的话，然后再进行一个数据便利这样的一个操作。然后最下面是一个 RocketMQ Streams 的一个功能介绍。然后首先它也是其实能力基本能力都是支持的，就相当于一对一的这个转化操作 map， 还有分组能力、双流聚合能力，还有状态计算、窗口计算，就是自定义算子能力都是聚合都是支持的。这下面几道 PP 呢，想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要实现 RocketMQ Streams 这个东西来处理流计算，那有几个比较关键的点。第一个点就是想介绍一下，就是数据的 shuffle 能力。应该大家都知道，就是在流处理里面，就是 shuffle 就是一个数据打乱的这样的操作。然后在这里面的 shuffle 呢，其实它和 RocketMQ 结合起来有一些特殊的含义，就是我们怎么来实现这个数据打乱呢？其实 shuffle 呢，就是举个例子来说，对流数据来流计算这个场景来说，我要计算，比如说有一批数据有不同颜色。那我要计算红色的个数，红色数据的个数，那我就第一个要保证我所有红色这个数据要到达一个计算节点上。那我不可能，如果红色的数据到达不同的计算节点上，那我统计出来的个数它肯定是有误差的。所以我第一个解决目标就是要把这个红色的数据含红色数据所有的红色数据到一个计算节点上去，所以这个过程就叫数据的 shuffle。最开始的话就是source topic 就是在 RocketMQ 里面去 RocketMQ 里面就是假设我们的数据在不同的分片里面，分片一、分片二、分片三都有含有红色的这个数据，那我被 RocketMQ Stream 读取进来的时候，我要再重新整理一遍，把红色数据都录入到另外一个又录入到相同的 topic 里面去，所以这个 shuffle topic 呢又是回到 RocketMQ 里面去了。然后如果我到达相同 topic 之后呢，我再进行从下一步的处理，我就好办了。这里可以再详细的图示这样子，比如说 K1 K2， 然后 K1 的话都到达 Q1， 就是到达第一个分区，然后 K2 的话都到达第二个分区。那如果我有多个 K 的话都可以到达第一个分区，因为我只需要保证一个 K 同一个 K 到同一个分区就可以。一个 Q 一个分区的话可以包含多个 K 的计算，然后我从第一个分区拉出来的话都是包含同一个 K， 所以我就能很好的统计到含有红色数据的这个数据个数，那我就统计精确了。如果我红色数据被打乱到第一个和第二个计算节点上，我统计出来非常精确了。然后第二点就是一个状态流计算中面最重要也是比较常见的一个话题，就是状态嘛，状态的保存，因为它流计算肯定是一个有计算有状态的，有状态的这样一个东西，所以它计算过程中会产生一定的状态。然后这个紫色的这个看一下，就是我们从 consumer 里面，从 RocketMQ 里面消费出来的数据，从上面这一 part 就是在我 shuffle 之前的一个数据，然后从 consumer 消费出来，用 producer 写到。RocketMQ 里面去，这个首尾都是 RocketMQ， 然后这个 shuffle topic 就是我已经经过 shuffle 了刚才那个状态，我已经把相同的 key 写到一个 partition 里面去，再去取一遍，然后再进行下面这一个回路，然后这个就是一个有状态计算，把状态保存在本地的，刚才说就是 RocketDB 里面去，然后我再把计算结果最后写到 single topic 里面去，再写到 RocketMQ 里面去，然后这个state topic 呢，它也有。因为是个本地状态，它也会定时的，或者是我写一条数据就把这个数据对应的状态再写到 RocketMQ 里面去，所以有这样的一个关系。那这里有主要注意几个问题呢，就是我topic 的分区在计算场的状态要一一的被保存在 state topic 里面去，就是状态 topic 里面去。然后消费的位点的提交，状态 topic 的结果数据，然后写出保质原址，有什么意思呢？就是我在提交 shuffle topic 的位点和把这个状态写到 RocketMQ 里面去，我要把它保持原址。这个呢，就是要借助 RocketMQ 的生产者思路这个特性。
这里可以再解释一下，这第一点就是为什么这 source topic 的状态要和 state topic 的状态要一一对应，因为它后面会涉及到一个状态恢复的问题，就是说，假如说我这个 source 不再消费，MQA 了，就是 MQA 它因为某种原因就是当掉了，或者是我的 source 当掉了，或者是 MQA 新加入进来，就是以前不被这个 source 消费的，我新加入了进来，那它处理 MQA 就是分区 A 的话，那它要把分区 A 这对应的状态也要加载到它内存中来，所以它这个MQA 和这个 topic state topic 里面 MQA 有一一的对应的关系，是这个意思。因为这后面会涉及到一个容灾，这后面还会再介绍，就是涉及到一个状态恢复。就假如说我有这么几个分区嘛，有一二三四这个四个分区，然后分区二和分区三，是被第一个RocketMQ Stream 消费的，就是被第一个实例消费的，然后它也有相应的状态在 RocketMQ 里面被保存，就是第一个紫色的和绿色这个状态。然后假如说Instant 一它自己就当掉了，自己当机了，那根据这个重平衡的原理，就是分区二和分区三被负载均衡到其他的实例上面去消费，那就是到了右边这张图，就是中间这个图，那分区二和分区三它的对应的状态也会被要求到其他的消费就是计算实例上要恢复出来，所以呢它会有一个这个原就是分区二和状态 topic 它有一一对应的关系，如果我发现了我这个计算实例它消费到了分区二，那它就必须要把分区二的状态加载到我这个计算实例里面，就是有这样的关系。然后说到状态恢复的话，这里还有一个借助了 RocketMQ 的就是 compaction topic 这样的一个功能，它会用来加速呢这个状态的恢复，因为我这个状态是一个本质上是一个 KV 嘛，那 KV 的话我随着时间的增长，我可能很相同的 K 会写很多的 V 写到这个状态 topic 里面去，那如果我恢复的时候可能我恢复的时候这就写了很多，状态就会很多，我就消费很多数据，那这个恢复过程就会比较漫长。那如何加速这个过程呢，就会想到我们反正是最新的这个 KV 是有用的，其他的前面的这个 KV 我都可以给它压缩掉，所以呢就借助了一个 RocketMQ compaction topic 这样的一个功能，就是我定时它 RocketMQ 里面我定时把这个topic 里面按照 K 像什么 K 只保留最后一个 V 这样的一个功能把它给压缩掉，那恢复的时候我就简单了。最右边的话是一个这样的状态恢复和拉取的一个示意图，最主要就是在上面就是绿色的部分，用 consumer 去那个状态 topic 里面去消费拉取到state store 里面去，拉取到本地，然后这个 store 里面在运行的时候，它会和这个灰色的这个 processor 进行交互，就是我这个计算节点是有状态的，那我就是和这个 state store 里面去交互，它就不需要去和RocketMQ 里面去交互了，它自己就和自己的本地内存交互，这样的话就会比较快，加速它计算。然后刚才又讨论了一点，就是这个消费位点提交状态 topic 结果数据的写出需要保持原址。为什么需要保持原？就是这哪里保持原址呢？再说一下啊，就是这个 shuffle topic， 因为我是在 RocketMQ 去消费数据嘛，消费了数据之后，我就要提交我消费的位点。然后这里state topic 的话，它是一个内存存储，就是本地的存储，它本地存储我如果忘记了，它就没有了，它就消失掉了。所以我需要把这个本地的状态也要提交到 RocketMQ 里面去。那也要写到 RocketMQ 里面去提交，就是这个 state topic 里面写状况里面写出和这个位点提交需要保持一致，这个很简单，就是如果你不一致的话，你把位点提交了啊，位点提交了，但是这个状态 topic 的状态数据没有写到 RocketMQ 里面去，那这个状态就丢失了，你就恢复的时候就恢复不了。那如果你只写了状态没有提交位点，那下次再起来再拉的时候就会重复，就会导致这个数据重复，所以简化下来就是有一个这样的关系，
data source 向 RocketMQ 提交数据的提交位点的时候，然后提交位点，然后这是第一个需要注意的地方。然后 operator 向state store 里面写状态，最后是写出结果的时候，这三者是要保持原则的。就是我用最右下角这个东西来给大家写演示，就是处理发送这个位点，然后发送状态，然后写出这个结果需要保持原则。这个呢，我们是用了 RocketMQ 的这个生产者事务这个特性来实现的。然后最后面是这样的一个窗口的介绍，就是在 RocketMQ Stream 里面，它也是支持这种窗口计算的。那它是怎么实现这个窗口计算的呢？这上面就是一个简单的示意图，就是一个 message 过来进入到 RocketMQ Stream 里面去，然后经过算子再进入到 window。然后 window 里面其实它也是和状态进行交互的，因为它有状态它要保存嘛。最后如果经过一段时间的话，它会把这个结果写到下面。这个是一个比较简略的一个过程，然后下面是一个更加详细的过程，就是说首先它举个简单的例子，还是刚才那种颜色统计，就假说我要统计这一分钟内或者某一分钟内的红色的个数，那我首先也要进行把这个红色的数据进行 shuffle，要红色数据都进入到一个 Q 里面去。这里的话我就把 Q1 的数据都进入到一个 partition 里面去，后面下游再从 Q1 再从分区一里面拉数据的话，那它就是全是这样相同的K 的数据了。然后经过它的时间，就是把它携带的时间来决定进入哪一个窗口。然后窗口的话，它因为也要去保存状态，所以它会把一个窗口的K但把窗口的时间就是首尾时间，然后加上它本身的 K 作为一个 KV 状态里面的 K， 然后这个次数，比如说要统计次数的话，那就是它出现的次数，然后首先去查询，如果是第一次出现它就是查询到是零，然后返回一个一进去，写到这个 state store 里面去，主要是这些东西。然后这后面还有一个比较需要大家关注的点，就是触发的时机，就是因为我的十秒钟，那怎么来判断这个是已经到十秒钟了呢？其实业内主要有两种做法，就是主要判断怎么判断这个数据的窗，只要怎么判断这个数据已经全部抵达的窗口，业内主要有两种做法。第一种做法就是在数据流中插入时间，依赖于数据流中插入时间片，这就是Flink 的一个做法。就是在数据流里面，数据是数据，数据节点是数据，就数据是数据，然后它还会有中间的时间片插入到里面去。但是这个时间片它可能会因为它也是分布式的嘛，所以可能会依赖中心单元的这种下发。但是呢，还有一种是另外一种比较简单的，它就是依赖于数据的本身的时间。第一种的话，因为我们没有这种中心化的单元，它可能是实现不了这种东西。然后第二种的话，我们就是用了第二种这种方式，依赖数据本身的时间。但数据本身的时间的话，它简单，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一点，业内也有人这样做。但是它有一个地方呢，就是假设这个数据被过滤掉，时间就没有了，那后面呢就窗口就不好触发。所以我们又做了一个补偿，就是说有一个定时任务在里面计时，如果我发现这个窗口的这个数据里面的窗口已经过了它的过了它该触发的时间，然后我就把这个数据窗口给触发掉。然后第三部分就是一个 RSQLDB 的设计。 RSQLDB 设计又回到这张图，就是刚才我们介绍这个 runtime 怎么去跑 task， 怎么去解析任务，怎么去像利用一个 RocketMQ 这个东西来实现流数据计算的。然后上面这一层呢，其实我们还没有介绍，就是 server 这一层里面server 的解析和 server 的优化还没有介绍。然后下面部分呢，我们就重点来说一下这一部分。然后其实呢，这个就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 CS 模型，就是一个 client， 然后一个 server。 其实 server 呢就是一个分布式的可以水平扩容的一个东西。然后这个 client 呢，其实也有各种各样的形式，它有 console 的形式，有 SDK 的形式，然后有 CLI mini 行的形式，都可以进行使用。
最主要呢，这里 server 就是接收到一个 circle， 它会进行解析，然后把解析的任务甩到再写到 RocketMQ 里面去，然后 RocketMQ 里面再利用它的一个广播的机制进行分发到RSQLDB 的其他节点上去，然后这样的话其他节点就可以再进行并行计算，这样的一个东西。其实这里有一个小技巧，就是这里它也用了一个 RocketMQ 的一个机制，就是RocketMQ 的机制，它会保证就是我 RocketMQ 扩容的时候，我仍然能够把这个数据正确的分发到其他的节点上去，这后面可能还会介绍。然后这个是 RSQLDB 的一个功能，大概支持的功能就是我们可以支持一些卷表的结果表和数据的原表的一个创建，然后插入的操作，然后还有 query 操作，包括 select、where heavy、group by join， 还有微表的一个 join， 还有一些内置函数也是支持的，包括逻辑函数、最多函数，还有窗口也是支持的。这里主要说一句，就是这里用了这个 ant lr4 这个东西来做 circle 的解析，它是支持任意 circle 的，就是我没有依赖任何的 circle 解析库来解析这个东西，我们可以完全自定义这 circle 长什么样，所以我们是可以支持这种标准 circle 的。然后这个就是一个典型的一个计算过程吧，计算 circle 的长什么样子。首先上面这两张表呢，就是一个数据的原表，然后下面这张黄色的表呢，就是一个 join 的表，两表 join 的表，然后第三个呢，就是我把这个 join 的结果写到一个结果表里面去，第四张表就是结果表呢，其实和一个 topic 的关联，然后我从这个 topic 里面，下游从这个 topic 里面读取结果数据就好了。这个呢，其实业务上来说，就是一个电影票和购买人的一个结果。一个 join， 我把它的 join 条件呢，就是购买人的 ID， 然后最后做出这个购买人和他的电影票这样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场景。然后RSQLDB 的后续计划呢，也是其实蛮多的，我们这个也是发展了其实不长时间吧。然后主要是第一个比较急着要做的，就是支持周边的生态。因为要支持 RSQL， 要支持 RocketMQ 嘛 ，RocketMQ 的 connector， 因为我们现在的话只支持从 RocketMQ 里面读取数据和写数据从 RocketMQ 里面去，所以它会第一个比较急的计划就是用 RSQL 来支持RocketMQ connector， 就是我写一句 SQL 来调用 RocketMQ connector， 然后后台自动就是帮我创建一个 connector， 把数据从其他第三方导入到 RocketMQ 里面去。然后第二个就是RocketMQ 的 schema registry， 这个呢就是现在我们RocketMQ 里面子仓库，这是 RocketMQ 子仓库的一个项目，然后呢它的目的呢就是定义了表结构数据关系。现在我们的RocketMQ 里面数据就是其实就是那种 binary array 的字节类型，你可以任意的去定义，把 binary array就是 binary array 怎么解析是根据用户自己来解析的，然后有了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就是有一个清晰的表结构在里面，我们可以根据这个表结构来进行 circle 的定义，会比较更加直观一点。然后第三个就是支持物化式的查询，就是我写一个 circle 然后提交上去，它会像它会源源不断的把它这个 circle 的执行的结果给我返回来。现在的话，我们只能写到你下游的 topic 里面去。第三个的话，就是一些客户端命令和 SDK 的一个丰富。然后最后面是分享一下我们在行业的一个小实践。这个呢是一个混合云的落地，就是共有云和线下环境边缘云的一个计算场景。上面是一个共有云，然后左边是一个下面是一个边缘云的场景。这个在 RocketMQ Streams 呢，就是 RSQLDB 在哪里启动呢？就是在这个轻量计算引擎这里，就是它会一个承上启下的一个作用，它会把
共有云下发下来的配置，然后下发自己吸纳掉，就是上共有云告诉我这个 RSQLDB 怎么计算，然后这个 VM 呢通过采集数据采到 RocketMQ 里面去，然后这个 RSQLDB 来读取数据，并把这个数据进行计算，然后再传回给这个共有云，这样一个场景，就是用在实时告警处理的一个场景，就是共有云写一个 SQL 下发给我，然后我用这个 SQL 把去计算数据，然后计算结果我再传回给公有云，这样子一个动态的控制。第二个就是一个 IoT 的物联网落地的场景，健康监控，就是工业智能健康监控的几个场景，主要就是一个工厂里面的生产系统设备吧，有一些小设备 IoT 场景，那个我 IoT 场景会采集很多数据到 RocketMQ 里面去，然后 RocketMQ 呢借助一个 RSQLDB 的计算，然后我再把这些上传的上来的事件进行筛选进行计算，筛选条件呢，计算条件呢就是这个上面发给我的，就是也是比如说这个其他地方给我的，比如说最下面这个 MySQL 通过一些关联查询你把计算条件要它做什么东西，或者一些参数选到 MySQL 里面去，它做一个 join， 然后把结果给你计算出来，大概就是这样子。现在呢在一期工厂里面有1.3万的设备，然后设置了6.8万个数据采集点，一共有77万的属性，然后每天有上 TB 的数据，这样子经过这样的处理，大概就是这样子。我的分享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